连绵起伏的岷山山脉给人类留下了述说不尽的宝贵遗产。从位于岷山南部的九寨沟出发，向南前行约120千米，便抵达另一处世界自然遗产地黄龙。亿万年来，九寨沟与黄龙如同老朋友一般互相陪伴，共同经历了漫长的多栖构造运动，见证沧海桑田的变迁。大自然的神来之笔，使岷山孕育出的两颗璀璨明珠也各自生长成了令人叹为观止的世界级景观。如果说九寨归来不看水，那么对于黄龙来说，最引以为傲的便是由3400个钙华池组成的人间瑶池。这是戴群威教授今年第二次来到黄龙进行科学实验。早在10年前，他就与黄龙结下了不解之缘，研究黄龙美景的灵魂钙华。目前这一块一看就是典型的看到钙华的多孔特性啊。面对这座天然钙华博物馆，如何保护好这里独一无二的钙华景观是他研究课题的核心。我们主要是做一个例行采样工作，主要是开展我们这个钙华的氧化、沉积和退化的一个基础研究工作，为我们钙华自然遗产地可持续发展一个保安工作做一个基础的储备。注意安全。一个由钙华体地下大型孔隙发育而造成地表塌陷的钙华漏斗，吸引了戴群威的注意。洞口往下是一条随地表水长期充实形成的下泄通道。这地方呢，就是一个小型的啊，很典型的一个漏斗啊。从上面我们刚才看黄龙寺那边漏斗下来，直接有个过水通道，就到这儿直接是渗漏下来了。与九寨沟一样，黄龙符合具有绝妙的自然现象或罕见自然美的地区这一世界自然遗产遴选标准。1992年，它以无可争议的突出普遍价值 OUV 征服了来自世界各地的评委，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世界遗产委员会的评语是，黄龙以彩池、滩流、瀑布、雪山、森林、峡谷、古寺、七绝著称于世。黄龙的钙华梯田和湖泊属中国之最，世界无双，是全球3大钙华梯田景观典范之一。正因此，黄龙也被纳入自然保护区、国家重点风景名胜区、世界生物圈保护区。一条金色的巨龙从苍莽森林中奔腾而出，静卧其间的悠远古寺仿如一智者千百年来静观黄龙游走。水与池、山与林共同构成绚丽的奇幻景观，吸引着人类不断前来欣赏它、探索它。江月冰，黄龙美景的记录者，10余年如一日地透过镜头观察着这里的环境和动植物。像在6月份的话，雪山上雪水融化了以后，就流入这个彩池中，彩池的水基本上都在饱和的状态。景区里边的这些植物都是比较丰富的，也就是迎来一年当中最美的时候。我在黄龙这么多年从事这个摄影工作的话，
只要是用心去发现黄龙的这个美，每个季节都是最美的时候。应该在前年一个冬天的时候，当天还在下雪，我和我的一个同事就看了一个角度，基本上是我们徒手爬上去的。当我爬在最后一个坡的时候，爬上去了以后，然后我回头一看，哇，太漂亮了！那一刻完全就寒冷啊，然后下雪啊，这些全忘掉了。四季流转，这位生长于这片土地的回族汉子，用热爱将黄龙的美传递给更广阔的世界。而在世界眼中，黄龙始终是一个神秘的宝藏。宝藏究竟从何而来？4亿年前，整座岷山山脉被深埋在一片汪洋之下。三叠纪时期，这里经历了一次由海侵至海退的演化过程。晚第三纪上新末以来，印度板块与欧亚板块碰撞，导致青藏高原急剧抬升，冰川活动形成一系列冰川 U 型谷，中气低、侧气低等。海拔5588米的岷山主峰雪宝顶，就是这一时期地壳抬升、风化雕塑的结果。它源源不断地给黄龙提供着生命之水，造就了这一惊世杰作。地下的那个泉水溢出，泉水里面含的有这个碳酸钙，在溢出的过程当中，就沿着黄龙的那个第四纪冰川形成的 U 型谷宽阔的沟道不断的那个沉积。另外，在水流流动的过程当中，由于它叠坎那个地方的势能变化最大，吸出量最多，它就构成了鞭笞坝彩瓷的梗子，盆景一样美的那钙化彩瓷，这就是我们黄龙主要的景观特征。动辄上万年的形成时间，让钙华景观显得尤为珍贵。五彩池，黄龙最上端的钙华彩池群，海拔3576米，由693个大小不一、形态各异的钙华彩池组成，被视为黄龙的眼睛。让人难以相信的是，眼睛里顾盼生辉、动人心魄的神采，仅源自五彩池不远处的一方小小池塘——转花池。说到转花池呢，要提到一个词儿，叫做生命之源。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转花池是提供了我们区内啊钙华形成的最基本的物源，因为它提供了碳源和钙源。在形成钙华彩池以后呢，它又提供水源。源水水量是否稳定，是景观保育的关键。全年动态监测，我们要知道全年它有多少水出来，这个泉水有多少水出来，有多少水要进到五彩池里，全部这些水加起来啊，或者以最大的水可以达到10000吨以上，甚至会达到13000吨。涌出地表的岩溶水与高山雪水交融流淌，随着流速缓急、地势起伏和枯枝乱石的阻隔，水中富含的碳酸钙开始凝聚，发育成了层叠相连的固体钙化梗。我们可以看到，在后面的那个佛塔，它因为持续生长的钙化，就把它给淹没了。目前为止，它出露的高度大概只有原来的1/3这么多。这个地方是典型的化学沉积。每年大概有1.2厘米的厚度生成。
为什么要戴手套呢？是因为怕把自己外源的这些微生物给带进去了。看这个钙华，它就是新鲜的、沉积的，所以就颜色就特别好，特别白。但这里你看，这有一些藻类就长出来了，这个黄色的这个就是藻类。藻类如果滋生的太多的话，就会影响钙华地貌这个它的这个继续的形成。我们如果弄清楚了藻类它对钙华沉积的这个双面的影响，如果能够找到那个临界点，它对生物多样性就是有一个非常好的贡献。钙华生物和光的随机组合赋予了黄龙变幻莫测的色彩。放眼世界，再没有第二个黄龙，因此申请列入世界遗产名录是件顺理成章的事儿。我们是1991年就开始，当时呢，松潘县成立了个工作组，有什么宣传啊、资料组啊。我作为技术资料的收集整理人员，查阅了大量的资料，包括松潘的县志、黄龙列为国家级风景名胜区的一些基础资料。那年非常神奇，迎宾池水满是6月2号，那么6月4号专家们就来了。一路上呢，两位专家一说 beautiful beautiful， 然后下来过后呢，通过翻译呢，他说我一定把黄龙的这种保护管理还有这景观的这种奇特物种的这种丰富性，我带到这个会场上去。我是参加工作过后第一次出省，第一次坐飞机。当时在北京人民大会堂颁证的时候，当证书交到我们局长手中，我们下面落下了眼泪。养在深闺人未识，一朝惊艳天下知。申遗的成功让黄龙不再是四川的黄龙，而是中国的黄龙，世界的黄龙。生物多样性和地质多样性加上天气的多样性，所以说黄种说起来的话是这个我们国家最漂亮最典型的喀斯特地貌。在世界上来讲，它钙化分布的高度是比较高，尤其是集中分布。宏观上像一条黄龙，细部是鞭策马采石。越是珍惜，越需保护。作为水文地质保护员，张清明每天都会来到景区，对水质水量进行监测。当黄龙水质发生变化过后，黄龙的钙化就会受到很大的影响。因此，我们在水质测量的过程当中，发现有相应的指标有变化之后，我们就会对管理局的决策者提供相应的数据，让他们对下一步景观的保护做出相应的决策。将历史的时针稍稍拨回，一个多世纪前，黄龙就已经吸引了国外学者的目光。1899年，英国著名植物学家欧内斯特·亨利·威尔逊开启了他的东方之行。他撰写的畅销书《一个博物学家在中国西部》是第一个西方人对黄龙的具体记录。如果命运安排我在中国西部生活的话，我别无所求，只愿能够生活在松潘。100多年来，这里得天独厚的生物多样性吸引着来自俄罗斯、瑞典、美国等多个国家的专家踏足这片土地。黄龙的美学价值、科学价值飞升海外。来自德国的著名蓝科研究学家豪格尔·帕奈也和威尔逊一样，注意到了这里的蓝花。我跟他是作为一个团队，我们在
2001年九月到黄龙来，当时我们有三个任务，第一个就是把黄龙的动植物的保育做好，其中之一呢就是旗舰物种兰花。黄龙沟长约3.6千米，生长着19属、34种濒危物种芍兰。黄龙所在地区属于全球25个生物多样性热点地区之一。甘文清与丈夫一道扎根黄龙20年，对这里的生态环境有着深入的研究。这样子的话，移植以后，你就会看到这个脂肪它会膨大，这样子你授粉就成功了。兰科是一个保育的物种，然后呢，黄龙一条沟在开花的时候，你能看得到2万到3万朵芍兰。这种规模数量是在全世界非常罕见的。那么芍兰呢，我们中国又是全世界的分布中心，四川呢又是全中国的分布中心，我们觉得说可能黄龙应该算四川的一颗明珠。2017年，帕奈博士因劳累病逝在实验室，但黄龙的山水依然让甘文清日夜挂念。我翻译的这个叫《威尔逊在阿坝》，是把威尔逊的自传里面的有关阿坝的那些章节全部给他拿出来了以后翻译成了中文。先生在来之前就已经把威尔逊的所有的文献还有专业的一些就是资料全部查透了，所以他能来到威尔逊曾经走过3次的黄龙，他是非常的兴奋，而且他也知道这个地方就是他一个植物生态学家的研究天堂。那我如果是把这个兰花和保育的事业一直做下去的话，实际上就是对我先生的爱的最好的一个表现和对他的最高的致敬。在黄龙55,900公顷的广袤山水间，无数珍稀动植物在大自然的乐园里繁衍生息，形成了丰富多样的森林生态系统。要到10号店那个摄像的位置了吧？要到了。这支特别设立的巡护队总能探寻到黄龙隐秘的角落。哎，好像装修了哎。密林深处，红外线相机捕捉到一些令人意想不到的画面。今年都没找到了这个店。这个是血脂，你放下个。我熊猫。熊猫，你放个视频呢？好像在吃竹子呢。刚好对到这儿拍下去，太胖了，还有大个。这早已不是大熊猫第一次出现在黄龙，有时就连村民送孩子上学的路上都能偶遇可爱的国宝。2019年4月19号，他头一天，有老百姓看见他了。19号就我又下了班以后下来蹲点，就在那个点上看，我想是碰碰运气嘛。大概等了10多分钟，他突然间从林子里面钻出来了。他就一直非常友好的，他就看到我，他就可能闻这种人类的味道啊，这种，然后就一直在闻。公路边上有人过去啊，他就一直就是观察，相当于我们在观看他，他也在观看我们。黄龙这个地方呢，有着大熊猫适宜生存的良好的环境。它也是整个鸣沙山系大熊猫种群分布的一个核心地段。大熊猫选择黄龙这个地方的话，也预示着就是
这个黄龙这个资产遗产地啊，它有着非常良好的那个生态环境，同时呢也孕育着非常丰富的一个生物多样性。黄龙一直受到国家和地方法律法规最严格的保护。2002年，四川出台了《四川省世界遗产保护条例》，这是中国关于世界遗产保护的首个省级地方性法规。然而，随着黄龙成为世界自然遗产地，知名度大幅提升，游客蜂拥而至。如何处理好旅游开发与生态保护间的矛盾，维护美景的完整性，是包括黄龙在内的世界自然遗产所面临的共同挑战。黄龙进入了旺季，它每天的这个限流量是25,000，我们12个这个垃圾清运工，对景区的垃圾每一天一个人是600斤的垃圾清运出来。在冬季的时候，黄龙管理局没做这个大量的这个营销和宣传，它的目的是啥子？就是在冬季这个让我们这个黄龙得到一个修复，大自然自身的一个修复。当世界自然遗产地的美被发现时，生活在那里的居民也逐渐被世人所认识。如何在世界自然遗产的保护中保障当地居民的利益，同时使其成为遗产的守护者，是全世界共同关注的问题。这个黄龙世界遗产保护地啊，周边毗邻了很多的乡镇，我们管理局一方面呢是提供了相应的就业岗位来解决他们的就业问题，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是通过转变他们的这种生活方式，积极的鼓励他们参与到我们平时的这种巡护和防火当中来，通过这样的一种方式吧，应该说让他们知道，其实只有保护好黄龙这一片绿水青山，才能够创造出更有价值的金山银山。随着旅游业的开发，这里的人们看到了生活更多的可能。2003年去黄龙景区当环卫工人嘛，主要呢是那边去我们就增加收入嘛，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就保护我们的神山给它神水嘛，一草一木都给我们保护好嘛。想要当地居民更好地参与世界自然遗产的保护，其实就是要解决他们的生计问题。当地居民在这儿住了几千年了，这个时候你就会想说，我可不可以把他的这个传统的产出很低的这样子的一个产业状况结构给他改善一下。帕奈博士曾经把用于繁育兰花的生物技术用于水果，在当地推广包括蓝莓在内的5种经济作物。经济发展有了保障，当地文化的精髓又如何传承下去呢？老百姓在一年会不约而同地前来参加黄龙的宴会，大家来朝拜黄龙沟和石河里。因为当地群众视这片土地为神山神水，那么他就去敬畏它，去保护它，才得以了千年延续。一代一代黄龙人经过不断的摸索和总结，提炼出以人养林、以林养水、以水养景和以景养人生态保护理念。我们所有的工作也是围绕这个理念来做的。这一理念呢，也是我们黄龙可持续发展的未来。世界自然遗产的画面是对自然美景、地质地貌、生物多样性、生态系统等自然资源的最高评价和认可。
这是大自然赐予全人类的无法替代的财富。爸爸，你为什么这么喜欢华农呀？因为啊，华农是我们的家呀。风仍和亿万年前一样，穿过岷山，轻抚深藏于此的黄龙与九寨沟，继续见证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故事。这个故事记录着人类尊重自然、顺应自然、保护自然的真挚，印刻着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的思想，注定会一代一代的讲述下去。